恭喜冯鑫朵还有陆婷，很开心能够拿到这个 HO2 的组合。接下来的一年呢，我们也可能会跟着这个名字一起走下去，也希望我们的粉丝也可以跟我们一起走下去，谢谢大家。小组合刚成立不久，陆婷便开始了新的尝试。对于从未接触过乐器的她来说，学习吉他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好，我们在按和弦的时候，我的这个指肚啊，我的这个弦要按在指肚的正中间。有点难，就最简单的就是这个，还会进一步培训，但是之前他肯定要把这个东西，对，就像你的手就，但是我觉得就是八节课太少了，所以我跟小婷讲说再帮我加两节课，先看你学是吧？你先学吧，因为这个一般来说是三个月起步，辛苦了，好，辛苦了。为了尽快掌握吉他，陆婷做了一个艰难的决定。陆婷，让大家见证一下陆婷把《王者荣耀》删掉的瞬间画面。好呀，给他来个特写呗，就今天从此以后认真弹琴。对呀、啊，我真的，我跟我所有游戏的就是网友们都说过了，我再也不会进来这个月，全都退了，真的，谁信呢？你去问张雨绮和赵越，张雨绮说的话能信吗？张雨绮和赵越都知道，我去问了，张雨绮说的话都不太可信。你这个行为就是他们昨天晚上就在我房间里面玩吃鸡，我都没有加入他们。那你也没练琴啊？我练了，我还让冯一朵教我乐理，因为我不懂。那你每天练琴，你拍个视频发给我们吗？证明你都在练。可以啊，真的行啊。每天发至少一个完整的弹一个段落。那行，那我每天给你视频通话，你别上厕所的时候你别不接啊。没问题啊。我洗澡的时候都跟你说，淋雨啊，淋雨不好了，淋雨的时候跟你说。扫弦的节奏啊，然后这里在我面前炫技器，我这条炫技啊，对啊，现在改学琵琶还来得及。不会了，你这学很多了，今天对不对？哎，你很生无可恋哎。下午上的是声乐课，然后老师教我们简单的一些乐理和发声的一些知识，也不说技巧吧，应该只是教了我们一些发声的器官的那个东西，还有如何要放松，如何唱歌的一些简单的东西，心理调节方面的。量一下音域，OK， 我先会先帮你们量一下音，就什么都还没有开始上课之前。
看到吗？医学课有没有？对，解剖图在这里啊。这个我懂的，这个。加油，最后一个。老师给我几下，我听不懂。再高一点。控制器而已，对，你可以的，真的，相信我。想象一下蟑螂，有，好，秋琪，超棒的，很好。要死掉了我！你应该一辈子没发出过这种声音。不好意思哦。今天上午学了一些即兴伴奏的东西。感觉老师突然就会一下子从最简单变成了最难的，然后要反应好久，然后大家会发现我现在口音已经慢慢有点变成了台湾人说话的风格，但是我的志向是来这边把台湾人带成东北话，所以我现在要回归我的东北土话。好了，走重点了，这很好看呀。好嘞，我为广大的这个观众朋友们试下毒。这种毒，请给我来两打。剧毒，面很筋道，汤非常的浓，很香。Perfect。唱歌的声音要跟你本人的声音不能差太多，对，所以我们先找到你平常真实的声音。来，跟我分享一下你刚刚吃了什么，中午吃什么？刚刚吃了牛肉面。好吃吗？台湾牛肉面很好吃。好吃好吃好吃，超好吃。好，就是这样，好吃好吃超好吃。牛肉面好吃好吃超好吃，就是原台词。这个音准。牛肉面好吃好吃超好吃，牛肉面好吃好吃超好吃。对，好唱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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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对，是没有错啦。对，你现在先找到讲话的感觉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吃吗？很好吃。来。台湾的游学之旅忙碌又短暂，冯新朵和陆婷只能利用一切时间努力练习着。在每日不停的紧张训练之后，两人也收获了许多意想不到的进步。变化挺大的吧？就是我们现在可以唱很高的音，来，大哥来一个。完了，麻掉了。他还需要再练一下。他的音比我高了。
你走着我还有车。嘿呀，我操！加油加油，拉榜音，可以拉榜音吗？最后一句。我忘我的姿势了，嘿呦我操！你看，有这个姿势我就有了。这个东西在前面这样子，对，才可以唱高。我得这样才能唱高音。以后你们可以看到他这个表演的时候会这样的，各位不要惊奇，就是他这个唱高音标准，他开始了，就这样。不行，我必须两只手才可以，我要这样才可以。你看一只手就不行，嘿，你看就不行了，怎么办呢？包括今天中午你们自己在分那首歌的分词，然后还有之前刚刚上课的时候就有跟老师在讨论，就是这个歌词要不要加一个字啊或者什么，就等于现在你们已经是在深入到就是这首歌的创作过程。没办法，毕竟是音乐人。因为他平时他已经没有唱过高音，他不太敢唱高音，所以他自己就说在这个老师的几堂课下面，他觉得自己有信心可以去完成这个工作，然后他就主动申请了要唱高音。但是就是像我那个高音完了之后嘛，接着后面还有更高的甩给他，你知道吗？我可以不接吗？除了歌唱能力的提升，冯新朵演奏钢琴也愈发熟练起来。没有基础的陆婷也在为了合奏演出不断努力着。这是为谁呢？上去再全部上去一根。老师很有耐心啊，像我们这种白痴型的，就是你知道不会吉他的人，就逐渐的觉得自己还是有点希望的感觉。上了两堂课之后，觉得自己还是可以坚持下去。最难的地方可能节奏吧，节奏白痴啊，然后就觉得就是压弦也很难吧，可能要等到自己手长出老茧了之后就可以舒服一点，不然的话觉得很痛，很痛苦，压和弦。结束了所有课程的冯新朵和陆婷即将迎来两人的第一次合练。他们的惊人成长也给老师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超忙的，小鹿就是你的声音很好听，你的声音是很有力量的，然后痛好好听，然后你的声先天条件非常好的，你的声带先天条件，加油加油加油，对啊，我会努力的回去练一下自己的音。他是一个超级聪明，然后学得超快的女孩子，然后我觉得他记忆力很好，哎，他全部都用背下来的，因为我觉得我脑子可能没有办法背那么多。一开始我以为他和弦都不会，就从乐理一教他马上就懂，然后再配上谱啊和弦写出来，然后他马上就会，我觉得真的很厉害，而且短短的六堂课就可以学到这样子，真的是蛮厉害的。我们一共上了六节课，我从一个就是完全不会弹的人，到现在可以就是跟朵朵一起合了，虽然有点乱啊现在，但是觉得回去再练一下的话还是可以的。对，觉得挺好的，蛮有慧根的，蛮有慧根的，真的，那花点时间多练会更好。我要搞幸福。
集训过后，两人又投入到了写真集的拍摄中。我的意思，你穿的，对，我意思是你穿这个，然后朵朵穿这两个，其中一个。嗯，你让他给我看一下，因为这个比较实在。朵朵，你自己过来看一下，你刚选你选的衣服。可以，那这套吧。嗯，好。这个是。从封面设计到 MV 剧情，每一个细节都注入了他们两人的想法与热情。不是，也就是说，我俩就是两个，就是在不一样城市或者不同国家两个认识的人，然后同时这样写的。或者是他是作家。你好适合给芒果 TV 写剧本。首先长方形书形对吧，差不多就是这个。第二横板对，然后歌词你自己抄，咱记一下别到时候忘了。第三手写几首歌，四首歌手写手绘，手写手绘拍立得封面，手写手绘谁负责，还有 HOF 的 logo， 把字写小一点，笔下以人为主，对，就以阳气为主，就以阳气为主，这样行了，应该这个就是其实你们要的就是简约风嘛，字小一点就行，简约风，对，完了之后就是多加一点那种阳气的元素，字好法语写大一点，阳气的元素，阳气，就把那个法语写大一点，完了之后这个笔下之尘写小一点，就是镶嵌在里面。我是说这不是我们照片嘛，然后在这写一排歌名结束。这是 HO2 来到韩国后为数不多的休息时间。咱们在这里搞吧。哪一个？这是买啊，这是买的呀，我以为是抓的。是买的，这个蛮贵的呢，这要70多块钱这个。啊，贵吗？贵啊，70多块钱一副那么个酷耳环。这面试首饰吗？哎，伴着清晨的虫鸣， HO2 也即将开始他们第一支 MV 的拍摄。我们现在要去拍摄现场了，现在是8:14，荒郊野外，只有草跟树，树跟草。大把年纪就不要动自己的胳膊，动自己的腿了。你才死！那么大的心理年龄，心理年龄，飞了。刚刚看了一下狗式演技，什么叫狗式演技？看到了一只怪物在后面，它是这样子。
来你打外头，你没有运气。看到了，我没看到是一样的。你打外头能套到。哎，跑起来是。啊。你刚刚听到也是这个声音吗？嗯，告诉你，是下雨的声音。哎呦，哎呦，干嘛了？我说真的，你不信？这里就一楼啊。啊，对啊，所以从上面滴下来了，废弃了呀。皮球弹的，皮球。不像那皮球梆梆梆弹的声音。洗你妹！罗星朵害怕。陆婷怕死。冯心朵胆小鬼，害怕的，不要走。冯心朵胆小鬼，保护我的鞋，好沉。好了，来拍了。价钱？什么价钱？1042万，这是它的编号吧？狗猫牌编号。这样。纳豆什么时候可以瘦成这样？你给你儿子绝食。不要，这样瘦的不好看吗？好看啊，好看死了。而且他的耳朵不一样。啊！爸爸救爸爸！救爸爸！救爸爸！做脚背按摩，足底按摩，拿这个按脚底下，脚背就行了。哎呀，别动！哎，这叫什么？行了，不用你按了，不用你按了。猪白肉，大白肉，又白又胖，白白胖胖。你黑瘦黑瘦，怎样？我这都是精肉。你都是脂肪，不值钱。哎，就脂肪值钱，你个五花肉。我是最高级的肉，雪花牛肉。肉里面要加点肥，肥里面要加点瘦肉。你那肥的有点太多了。那个肉，那还是最好的。大家都知道，你这我才80几斤，你这就是猪五花。我才80几斤的人。我80多了，70多，80多，现在上秤查，不要脸，70、76，气呗，78、82，78、79，绝对有82，他永远都在78、79。我跟你讲，观众朋友们，你们要一定要相信我，78、79这个人体重，他上90了，你信不信？我今天回去查，绝对90，绝对没有90，绝对有90。我要是没90怎么办？你给我打10000块钱，你给我打10000块钱，你给我打10000块钱，你给我打10000块钱。我要是没有到那个90，那我要上80了，你也给我打10000块钱，可以啊。行吗？打赌。在称之前不准吃东西。凭什么不准吃东西？当然不准吃东西了。你不吃东西，你体重轻了；我不吃东西，我也轻了。凭什么？那我吃东西，你不准吃东西。终于到了 HO2 正式出道的日子，
一切努力都会在这一刻呈现。这条题是另外一个的。那谢谢人生，你的话题。说不紧张吗？现在还好。老师，大哥，稍等一下。感谢马老师给我们布置的这么一个场景，很漂亮。还满意吗？有 feel。还满意吗？好，好看吗？今天是我们的五周年特别演唱会，然后也是我们两个一个新的起点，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支持我们，谢谢大家。